金明，你答应过我，要与我生死预购永不背叛。快看，你那什么乱七八糟令，我可当真了。还有他们，全依是你的弑神才撑到现在。你怎么如何？你金陵，死路来先逼我，你放任他蹂躏两界，就为了逼我就范？你真的在反面做深仇？你会毁掉自己的。我即将身心俱废，你也会永远困在此墨体内。要帮助你解脱，应该是你认我为主人。听我，快停下！我不服。金明，我成为你的使臣，你将承接我所有恶业，断绝情感，永远与人族为敌。我只问你，到底服不服？我想了，从现在起是金明的使臣，同生共死，绝不背叛。弑神令都废了吧。是神，缔结盟约，同生共死，绝不背叛。你到底经历了什么？我不清楚，但看你如此决绝，斩断与弑神令的羁绊，肯定是心扉的。金明，无论谁是族人，谁是弑神，我们翘首以盼你的归来，愿与你共同承担一切。弑神令的真意，不就是苦乐相随，生死与？